各位朋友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。什么？来读这个本台湾这出版品得到世界这么荣耀的一个，卖小可讲啊，台语我一时之间未想到有啥物较适合的，我伫嘛感觉真公平哩。虽然讲这个小说是拢伫讲一寡食的物件啊，有人讲千万唔通伫咧暗时8点以后、10点以后咧读，可能吼，不管你暗顿有食偌济，有食无食，愈读愈枵安尼。吼，所以这讲参考哩。好，我第算，你敢是算分？啊，若伫咧即个我说啥 Clubhouse 即搭遮，因为目前为止我较无集中去要处理啥啦，啊，总是中文的作品要甲读到台语的时阵，可能有一寡安怎讲，毋知要安怎甲读做台语的时阵，啊，就是爱借用一寡工具嘛，可比讲我去找台语，找台语，有不了侪前辈，或者是自日本时代所留落遐的文献，还是字词典，会使来敲找安尼。啊，所以我就会伫分享找台语即个画面啦，你会使看到，找台语，你去 Google 嘛会使找到找台语啦，因为找台语伊有目前敢若连接去13本，反正不了侪线顶的资料资源就对啊，所以目前较不幸还是较悲哀，就是咱无一本纯粹的台语字词典啊，所以讲参考啦，这嘛无法度哩。好啊，有人伫咧讲即个安怎讲？但网友录敢若是伫咧讲好食物、喙食物，还是少食、点心大食的。啊，毋过故事的主体讲是叫做啥？袂输是笔合小说了，还是因讲的啥物 ？Lily Fiction 我无确定，所以讲参考啦。反正咱有机会就讲欣赏，甚至有人伫咧讲。未来10年，未来10年，即个伫世界各国，因至少目前卖出24个无共国家的版权嘛，所以这个国家，因总是有人读着小说了后，会想要来台湾遮行踏嘛，对无？行看看咧，甚至个物件通好食嘛，食一寡小说内底，伊无有啊。爱关麦克吼，无迄啥可能崩去安尼。好，我伫即个小说，敢若自当我是2005年，敢若4月，啊，就是因伫咧讲2004年得到美国的图书奖项，对，美国是图书奖，啊，英国是 book， 我反正拢是 BOOK 这个字就对，所以我应该是。2005年3、4月才头解读，啊，然后7月才甲伊读出声音有迄个啥，留下一寡声音嘛是啥，啊，所以我得着慢读，甚至未来有机会继续读其他文字版本嘛有得读，可讲英文版，甚至日文版看卖啊。这嘛算一种学习吧，可能是安尼是，迄个啥，感谢立刻诶分享啦吼，反正有当阵啊，我是甲伊当做背景声音咧处理的，所以这个部分好，反正处理一下，继续拖落去，因为这个
我就讲到敢若还袂出现，就是讲为什么12出菜？当然，迄12出菜对作者来讲有伊的意义也是铺排嘛。啊，佮上面，我会感觉伊自头到尾，自开始创作吧，我咧想，就是模仿，而且是致敬。目前有出版的作品，花开时节，就是咧致敬日本时代头一位台湾女记者杨千和，伊的小说《花开时节》。只是迄个《花开时节》是日本时代用日本写的小说，所以20世纪的杨湘子，伊咧致敬杨千和的时阵，就用同名的小说《花开时节》。啊，当然，迄个《花开时节》虽然讲是同名的小说，抑毋过故事的内容甲使用文字掺在是无相款嘛，所以一直到台湾漫游录，我毋知影杨湘子这是伊第几本作品，我毋知，真歹势，我就讲。几年我已经无想要读中文的文本啦，啊，只是在过去有读过其他文本的时阵，小可知影，所以就看到伊甲故事的主角或者千和，至少对我来讲，就在随知影讲，迄是伫咧致敬杨千和女士啦。所以大部分的作家有当阵啊，伊无一定会直接甲伊致敬的对象写出来、表达出来，这种是。杨湘子用这种方式，伊对迄个致敬的对象甲方式嘛。啊，你讲其他可比讲日本作家迄个啥，村上春秋吼，若种讲甲迄个汉字摕来读，你看木纳开我袂记只，歹势，日文也无好安尼。好，来继续读落去即个台湾漫游录第10章，伊的每一章拢是用。食物的名，啊，迄个另外一本花开时节是每一种拢用花的名，所以有可能行出来一个风格，还是理路，还是啥，所以听讲是拍算想要写一个3部曲，是毋是即摆已经2部曲啊？我袂记，我毋知影。我伫伊拍算要写一个较近现代，因为花开时节，敢若是叫做啥？穿越剧，就讲以现代写去到过去，啊，然后台湾漫游录直接是伫咧讲1938年的代志，所以对韩国人来讲，因实在是册日本册到一个坎站，所以绝对来讲，迄是1938年的代志，毋是2026年的故事安尼。所以你无共所在，可能伊的策略，也是讲伊要提起的迄个文案，就爱有所差别安尼讲。好。继续来读即个，我毋知你有即本册无啦吼，278页开始啊。因为278页即搭遮就是迄个原星吼，米德爱山即个人就甲考试落去安尼。你搁拍拼嘛找袂着后一个王小姐啦吼，就继续回应安尼。米德先生你想伤济啊？我含王小姐是朋友啦。当然我也知影王小姐真侪关照，毋是同一职务的工课。但是我从来也毋捌对米德先生有怀抱共款的标准啊！哦，原来青山老师和王小姐是朋友的关系啊！哦，实在是使我了解我戆拄拄啦。按两位的互动来看，完全无法度觉察到即种代志啊！米德先生，这绝对是咧口说吧？哦，本人不敢啦。哎呀，王小姐什么时阵才会当搁回诊嘛？进前约束讲要去台里食菜尾汤，日期就咧2天后的拜二啊。菜尾汤，若准讲是工课，王小姐应该是会交代相关的消息的。时到才由我来带领青山老孙是袂输车讨一趟安尼，规个枪扬出来。若要煮即个菜尾汤的总道。我就讲伊的一寡字词，我感觉我个人感觉迄个啥思虑量无够多啊，所以当然迄是中文啊，可能对我来讲，对我一个外国人来讲，我无理解因的中文到底是安怎，所以干我都又看下讲到底是啥安尼，成型无法成型，无法度起行，还是无法度。进前因就是约束好嘛，就迄个
王千和去甲迄个阿本西，甲伊六十八头啊，甲赢啊！阿本西真正是心不甘情不愿，要甲伊种的安尼。但毋过伊即个无法成型，绝对是无可能会当去。请你一定要转达互王小姐知，迄当天一定要互王小姐来引带美岛先生。即条代志是袂当放放啊！等闲世子，当然李中文的世界内底嘛是有即种叫做啥，细理书足文雅、足高级的，台语嘛是一大堆细理书嘛。遐细理书有足文雅的，有足粗的啊，看你要安怎讲。所以我就讲嘛，无水准也是水准无够的人，因看袂出来人的水准，所以直接讲人无水准。迄大概是因其他人就安尼处理的，所以伊就咧甲讲，李导先生啊，即条代志绝对是袂当结外挂啦。李导就点点啊咧甲我看，迄两撇厚厚的目眉，翘翘做一伙，而且佫垂落来。凡事伊当伫咧想讲。即个查某人敢有必要为着一顿饭伫咧洗性地啊？也毋过我就无咧插伊咧。为着要甲总铺衫的心拉叮当，王小姐是费尽千辛万苦啊！哪有可能伫咧即个时阵破功咧？即顿饭合家者嘛，应该是王小姐做伙来食啊。美岛先生，你有理解我的意思无？美岛就点头。若准讲这毋是工课。是恁两人会私交，啊那安尼，青山老师那无爱直接去联络王小姐咧？美岛即句话煞甲我问一个硬气，对啊，为啥无爱直接去找伊啊？因为我敢也无阿千的地址，甚至连电报嘛毋知要拍去倒位啊！我敢是咧做恶梦啊！当然，即个一般来讲是汉民嘛，啊，毋过汉民有美梦甲恶梦，伊直接是讲。恶梦啊你，我看有影恶梦，咱会使有啥物讲法？恶梦，对啊，直接恶梦，歹梦，恶梦歹梦。恶梦，就是恶梦。歹梦恶梦，直接就是恶梦，毋是汉面遐尼简单。若准讲阿千从此无要阁来，啊若即段伫台湾岛的生活日子，敢会是哪像民梦啊？南瓜一梦，南柯一梦，南柯一梦。因为即种典故是按中国遐来嘛，对无？南瓜一梦还是黄娘一梦，我毋知。就是咧讲有一个人会啥困去的时阵，眠梦着过世人，伊伫梦中经过一世人，什么娶某生囝啊，享受荣华富贵啊，啥啥，啊尾啊做啊，敢若是怎跋一倒还是啥物货，怎醒起来安尼。至少有几落迄种讲法啦，就是讲一个是南瓜一梦啊，啊一个是黄娘还是黄牛，我毋知，伊迄是一种。我由不得心肝底伫咧感叹，自顶落美岛做伙行，我感觉足衰小的对啊。袂输哪咧极品君迄种方式去桃园新竹演讲的旅程一个结束，计程车送我转来到柳川边的小屋的时阵，已经是真暗啊！自新竹落南的列车内底完全无想要食物件，干那食4粒咸鸭卵，毋过伊写盐煮鸭蛋，鸭卵敢会用去
去用杀的，所以我就讲，伊迄个思虑真正，我感觉真奇怪呢。大部分咱的鸭卵拢是咸鸭卵，迄是用啥？用马料甲啥去红樱桃去甲包的嘛？因为主要是马料内底有一个成分会使转入去鸭卵内底，哦，迄个是马料，还是是皮蛋？我袂记起来。皮蛋甲鸭卵的做法，反正就是真特殊的对啊，毋是咱一般的人，我都想象，还是你若毋知，啊，结果写一个盐煮鸭蛋，无做这动作啊，所以这就好现，可能再看卖伊英文到底是安怎讲。八两壳迄当阵，壳壳内有袂输那电光闪过，电光飞驰。头一摆经过新竹南明的时阵，我也买鸭卵，因为顾八两壳，煞袂赴看到16分和大安车头之间的鱼丁坪断桥。伫迄个了后，我和阿青坐列车南来北往，毋那一届和阿青经架头相平，伫咧看车窗外的断桥，就准讲是安尼生。阿青嘛捌甲我讲过安尼的话啦。台中线的竹南到苗栗这一带，是本岛客家族群的主路，特别是饮食和语言，和台中市过者完全无相像。现主是讲这凡事伤早，未来若有去拜访的时阵，我就去甲你讲有啥物通好食。明明阿青事当时是安尼稳的，如今我煞规腹肚咧滚甲，真正是人间50年，如梦似幻，如梦幻泡影就对，伊是要甲迄个金刚经内底讲出来。奔波的行程，忝无样的心灵，过顿工我困甲日头白尻川，远的近的拢有袂输那唱歌的鸟仔伫咧叫。透过厝遐和厝内的隔板，嘛拍醒我的梦。梦境当中，互人令人缱绻。这真正是敢若真无假呢，毋过真歹势，这两字又搁歹写，透世人可能也无一定会用会着安尼，令人缱绻。啊，这两字，死啊边的字，互人袂放下是安怎？这字到底是啥字？目睭花真正是看无。去找吧，去 Google， 可能是这两字真正是。太困难了，还是这样啊？困袂加做哦，感谢你。互人毋甘离开，将其尾还是爱目睭舔开。有看到日头光透过室内的窗仔，照甲规厝间。敢若真温暖，真做经前一暝有搁伫咧听土团的烘炉，已经冷叽叽啊，敢若有淡薄仔寂寞的气味，燃烧着煤球的火炉。煤球，我是食来讲土团，当然，土团的形式有足侪种嘛，较好个还是较安怎的嘛？啊，还是敢若灰迄种的嘛？就是要连炭通好导火尔，所以当然，
冷烫哦，冷冻，冷冻，冻，冷冻，冷冻，就这种物件的嘛。所以有当时啊，对我一个无遐尼理解的人，可能就怎准过。但毋过对实际上有咧用的人，因可能就是甲伊分甲真清楚嘛，碳完还是连碳、连档，所以连档这是毋是算外来语？啥物嘛来罔听连档，因为伊就是一球我会记诶，迄个啥圆条形，然后直径差不多以细汉看到的，可能15公分左右啊吧，到20公分我毋知影，伊就一丸一粒啦，袂使讲一丸，因为迄就是讲圆条形诶嘛，拢全空啊，悬度可能也差不多无甲1尺，嘛可能差不多15至20公分吧，只是该做正做迄个怎讲？伊诶四角形，你若对北岛边看过，迄个四角形毋是正四角，就是顶悬甲看下骹较矮安尼落喺巷路内底会较好势啊。所以等于是巷路，有一寡火星，你迄粒连档甲弹落的时阵，迄个火星就会甲迄个连档继续烧嘛，继续出火安尼嘛。所以关键是啊，尤其1938年迄个时阵，可能还无地球暖化即个情形，所以准讲是台中，因为可能较开阔，迄关键是啊，日头落山了后，3、4点进前可能真正冷甲会干，所以迄个巷路已经冷叽叽啊。过年暝的深夜，阿千就伫即个第二间咧读册。迄个暝字，阿千的目睭比月亮光搁较光。毋过迄个过年暝，当然伊的日文写大会日，迄个大会日，自从日本人因弃旧改新了后，用新的年伫咧过日子的时阵，伊就甲所有节日拢为原底的咱人搁要5日节。咱遮是讲咱人5月初5，因就直接甲伊刷去新历5月初5，或者端午之日，什么盂兰盆节，咱遮是咱人7月15，伊就直接甲咱人7月15，即个7月15刷去新历7月15啊。所以日本人无去即个迄个啥，叫做支那迄种较儒家、较民俗风俗的向面限制掉的。所以过年暝对咱来讲是咱人12月29啊、30或者过年暝嘛。我是甲伊讲过年暝啦，当然，大部分是拢讲29暝。我听到29暝即个讲法就是，有当时30啊。所以慢慢有人咧讨论，也是伫咧争，我毋知影，因为29暝、30暝，敢若拢有人讲啊。所以有一间店伫咧卖迄个烘肉的迄个许烧烤店，伊的店名就敢若做年30啊。所以当然店名在人好，伊咧。有啥物意思？迄是伊的材料嘛。等来小说遮伊就讲，过年暝的半暝，因为咱到近2026年，还阁拢是伫咧过咱人29、12月29、12月30迄个过年暝嘛，主要。毋过你若拄着外地、外位、外国人的时阵，新历12月31当作过年暝伫咧过日子嘛，毋是袂使啊，因为拄仔做一个分辨嘛。毋是含厝里的人，是含朋友的 ，OK 啊，你真好啊。所以伫即个小说内底，1938年的12月31，阿千就含即个青山陈乐柱当做袂输，敢若啥？厝里的人咧食饭迄种感觉啊，所以就讲做笔合小说啦。迄个暝字，阿千的目睭比月亮光搁较光。当然迄个才查出来讲，1938年。新历10月31，迄天是咱人当时嘛。到底有啥物烫过胸坎，毋通咧冲来冲去？我想要甲
想我清楚，我拍拼想要想我清楚，拢煞无。起身的时阵已经10点啊，这个时间是会当食啥呢？规身躯软高高，敢若会当甲菜橱内底的熟胖切到9号高，配牛奶做伙食。饭桌顶我大喙哺，前一暝我是又搁咧食啥咧？完全想无。若准讲是有阿千做伙，凡是阮会伫咧桃园甲新竹食1-2项啊本岛客家人的料理，食好饱才转来。凡是也伫暝里会叫一份啊参鸡卵的杏仁茶做点心，然后安尼的下早啊，阿千就会甲玻璃窗啊塞开，将互人会当清醒的冷空气送入来厝里，然后挤出酒窟仔的笑面来探入我的册房。阿千搞早，今仔日搁烘一寡年粿来食好啦。凡是有安尼的对话啦。但是如今餐厅内底的西式饭桌前，我就敢若孤孤一个人，腹肚枵甲扁，一直咕噜咕噜咧叫。家己喙里的俗胖，煞含纸无啥物精差。伊讲纸团，应该是伊咧写稿纸，写稿的纸啊，撮做一丸，叫做纸团吧。啊，伊迄个中文有一个啥味如嚼蜡哟。啊，伊讲含迄个规丸的纸无啥物精差。那准讲我家己用味如嚼蜡。看卖啊，伊个无，啊，你可能就是爱用迄个啥，用语境来翻译，哦，讲腹肚还阁要变去，一直咕噜咕噜咧叫，夹伫喙里的俗胖，就袂输哪里捕捉，委屈甲想要哭，讲清楚。看呀，今年唔知我都读几啊？对呀，还没讲。好来，九州的女人敢会使安尼意志消沉啊？为着要摆脱物质的情绪，就行出小恶。我心肝内咧想，凡是会当去台中坐汤所、坐汤铁5分仔车，起点是台中，终点站是南投。日冬以来温泉旅行捌去过东埔温泉，也毋过还未到深入南投过啊。我也实在是真久毋捌孤孤一个人咧行动啊。台中到南投是要来偌久咧？摇摇海海往回凡是规半工就消磨掉去啊。南国的2月天，日头出来的时阵，日头出来的下早啊，袂讲介冷，无坐巴士，我换无坐巴士，无爱坐巴士，我就沿台中市街伫咧散步。中昼的时阵，腹肚肠咧咕噜咕噜叫，袂输哪里捕捉的俗胖，早就消甲无去啊。沿路有一寡路边摊，有店铺，有料亭，食堂含咖啡厅，炒过的葱头含咖喱蓝做伙的香味，阁无偌远，就浮现肉色、韭菜、油葱酥含猪骨汤的气味，然后是咖啡含牛奶。香面含关两糕，佮黄前是炒米粉、竹米肠含蚵仔煎，佮黄前是糯米的丝丝，金蕉含，而且蓝无果啊，伫迄个伊是甲迄个啥，小说头前有出现过，讲迄是一个号做啥莲雾，伊敢是甲伊讲莲雾，因为迄个时阵迄是一个翻译的嘛。所以，南马福禄啊，啥物货，所以就是伊直接用日本的迄种写法讲做蓝蘑菇安尼。鸡丝面含烧汤面，这个是可能阳春面的是安尼嘛？啊个
酱料酱烧鳗鱼哦，真的。萨卡纳什么会哦？蛮久，刚才什么？是蛮久。烘番薯、沙土豆、红豆汤，掺青鸡卵的乌冬、卤肉饭，啊个煎可乐饼含煎肉丸。你看这就120项啊，这真正是你若未食的时阵，真正是看甲腹肚枵啊，还是暗时才咧看的时阵，可能看规拢枵起来。这到底是安怎啦？那会规路拢无咧共城的美食啦？拢袂，毋是对的人伫咧边啊，还是无对的人咧边啊，是食无味，就无想要食就对。就安尼，一开就按汤铁，就一开就一困头，一下就行到汤铁的台中站，规个下头拢已经流汗，无食任何的点心，尾啊才发现这条汤铁小城市也已经住第10个月啊！这种互人感觉见笑的错误，只有伫阿千无伫的时阵才会出现吧。真颓败，用拍败就对了。颓败颓败要安怎讲？规意落水，来行行咧，结果我想讲，迄个啥，应该去就有，边看就有，结果代志毋是讲人所想遮尔简单而已。落雪，落山顶讲，落雪崩败。落雪崩败，转来到柳川边的小屋，特别感觉双脚无力。反倒头来讲，人看起来敢若精神真好。有2位中学生按后壁超过我，少年人的讲笑声含哪天边啊晴朗。安尼讲定哦，无好定哦。我讲袂使啊，体格差不多会满伫另外一个金架头。这个少年伫咧路口停脚步，等袂赴伫咧等无偌远的汽车和巴士一台一台过。我徛伫因的后壁，毋是讲食饱豆会合啊？你唬毋对去啊！是按下早开始就非常无用。本岛人的过年暝，初1爱4月去拜拜，和内地人相款啊。原来是安尼哦。若安尼，叫阮兜的司机赛车机甲你载啊。安尼拜年的行程就会使量早结束啊。你这个村上调啊爷，敢会使撩下我啊？你这个村上调，敢会使放我煞？可恶！我则无要撩下你这个无信用的叫啥？无信用的卡小家伙，可能用1块哟。我则无想要放你这个无信用的，我无想要放你1块无信用的煞。家伙，当然这是就讲看交情啦，毋过听起来看起来应该是日本人和但要咧讲来讲去的时阵，总是有一寡毋是介尊敬、介尊重的用字用词嘛。1起1箍，价互使毋正厚。个啥？1起1千1箍1半。啊？佫有日语的外来词哦。我解奈，会计高人死心推。听拢够想的。
起的骹小，一起骹小，真火，甚至搁较粗的，你干的。当然看人啦，过来这大概一般来讲，无一定直接写来食粗啦，口语上大概无问题啦。啊，写做文字的时阵，大概写做一起一箍就已经算，对哈，不离啊粗啊。所以，而且这应该是因对中文来讲，可能翻译嘛是一个算外来语吧，因为伊就是家己迄个啥，会使写有徛人名无徛人名，因拢来当做同一个字数就对啊。囡仔屁，人着轻视的时是用人嘛，轻视咧讲的，你一箍。所以你这个村上条呀，就放我煞啦，可恶！我就无要放你一箍煞咧。起互叫做村上的内地少年，甲本岛少年的金甲头缩甲暗暗，本岛少年就双手哦，所以甲伊缩的，然后双手夹起来就真简单亮开，趁路口无车，本岛少年三花做两花，内地少年就落伫后壁。街路顶啊，金王灿烂炮仗花，毋是啊，这差得济着。炮花是感仔色的啊，啊，金黄灿烂迄是迄种的啊，迄是啥？阿伯乐吧？但是这是，这时阵是啥物花？已经热天啊吧，5、6月，是5、6月啊？对，应该5、6月。伊讲来10个月啊嘛，所以敢若是6月来，6、7月来吧。所以10个月了，应该进那是8，伊敢8月来，所以8月来时阵进咧5、6月啊，5、6月若是泡花是感仔色的啊，要毋过伊讲金黄色应该是阿伯乐啊，所以到底倒一花毋知影。啊，青花少年，夹着春风行过花树，哪来哪远的笑声，还佫真大声啊！是啥啦？同款是本岛人和内地人的友伴，人是斗阵啊，遮尔欢喜。我的骹步就愈来愈沉重，慢吞吞拖骹步经过炮仔花的莲儿，胸坎敢若有啥物物件搞过？无偌久以前的，毋是真久的，无偌久以前，我看过比这搁较夺人目光。伊是敢若伫咧讲迄个啥？伫学校遐拄着的代志吧？引起迄个分赛迄搭遐的时阵，炮仔花、炮仗花，夺人目光。头前遐会讲有啥物夺人目光？敢讲迄个啥？炮花随落那瀑布安尼，用毋着去啊。但是伊只是要表达迄个意思，所以夺人目光，会使讲真兄目。有看过比这更较兄目的炮花，深红色的枝仔放屋的墙仔顶。即句敢若就是因有人伫咧讨论讲，翻译做英文的时阵，迄个语境意境佫无相款啊。啊，当然我就讲以中文来讲，真正是迄个啥，
思虑有限啊呢。深红色的支那细间厝的墙仔顶，感觉是甲黄润润的花开甲那袂输瀑布。花和花之间有看到水澄澄的阿青后壁有一片，这个是金灿灿。伊迄泡花是感觉色的啊，啊，毋过就讲真正好啦。68斗啊，赢的阿青向我献出笑容。阿青的笑容比日头光搁较光。头前是讲，过年暝，阿青的目睭片月亮搁较光。啊，迄阵敢若引起迄个找阿本赛时阵，可能是当过斗的看是安那。哦，搁日头光笑落去，啊，日头光笑落去了后，伊就讲笑容比日头光搁较光。目睭内迄个拢袂输，搁赢过青笑大声话的炮仔花，桀骜不驯，桀骜不驯，桀骜不驯。桀骜不驯，桀骜不驯，敢晓得读啊？还是伊迄个字，伊重点应该是伫即个桀骜的看法。啊无，咱来顾一字看卖啊。激傲还是激傲？激对啊，对啊，迄个咱原底是迄个下骹是一只马，伊家己写做徛人阵，所以我就讲去查字书典的时阵，你袂使照伊迄个字去查。我无去，对啊，足歹剃头的，足搞怪，桀骜不驯，对啊。所以我就讲，伊咧用中文的时阵，有一寡字拢袂输敢若超工用了甲大部分的人所写无相款啊。所以眼底迄种真歹剃头的眼神。凭青笑大声话的炮火无较输，你做什么？鸡架棍，鸡架棍，过来鸡架棍。内地少年讲，则无要放你即个无信，则无要放你一箍无信用的线，出来甲本岛少年金架头缩掉。在迄当下。我的脑海里也浮现甲阿青金架头落案的景象。我想要摇顶人阿青的金架头，大声喊讲可恶的叫嚣，袂当死的。地主迄美丽咧面茫，我还阁甲阿青的金架头揽，但是出力摇撼的瞬间，梦就醒啊！我阁要倒伫咧。第二间，迄个厝间，我就讲伊直接甲迄个日文汉字当做中文的外来语用一摆。啊，当然每一字汉字拢嘛会使读做台语、中文、日语嘛。只是读的时阵敢知影世间，迄是第二间。我倒伫咧迄个厝间的床铺，
伊有原是过年暝深夜，阿千伫咧读册咧，即间巷路还阁有一寡伙夫，但是我诶目睭澹澹，可恶诶阿千，无信用诶叫嚣，哭哭。演到我迄方面诶窗仔有发出声音，然后就慢慢边仔扭开。演到我外口诶玻璃窗仔也开差不多1寸诶浪芳，有冷叽叽诶空气透露下早诶气氛。日光，融融日光，这是安那烧落遐，烧落诶日头光，照着细粒子诶身影，阿千徛伫遐，袂输哪伫咧迷茫。青山小姐较早，我随甲面皮掀起来，阿千，拄想要起身，阿千就随坐咧我诶面床边，伸手伫咧整理我诶胸坎，门拢无串呢，安尼伤危险啊啦！进前袂见啊，嘛无安怎啊？吼，真正是无你烦呢。我敢是咧迷茫啦，总是感觉真久无看到阿千即种无大面啊。当然我就讲迄个啥，伊诶中文汉字写无奈对台语来讲，可能我是直接读无答话啦，伊就加迄个啥，台语嘛是有即个无奈何无奈嘛，所以中文若是无奈何，当然直接读无奈何啊。Marino 收一个无搭底话，无奈，所以坦白讲，台语这毋是汉语的其中一部分啊，是遐汉字汉语是台语的一部分，而且佫毋是全部，有可能占一半啦。毋过伊就是就毋是全部就对啊啦，要毋过就是拢去用教讲台语是按中国来，所以嘛是属于中国的一部分，迄种。无吵无笑，啥都袂讲诶，听听准拄好安尼。青山小姐因眼敢若困甲比平常时也较晚呢，敢要食会知影？阿千，这是要转来意思咯？至少今仔日我袂当成做一个无信用诶叫嚣，哈哈哈！原来有听到啊！阿千就咧甲我字，按口条苦笑，变形慎重神情。苦笑这是啥？苦笑是笑甲无奈何啊，是安怎？苦笑，苦笑，笑字头是苦笑，毋过假牵笑，牵笑，短庆笑，短庆笑，短庆笑。短笑面，阿千就来甲我钱，按短笑面变成是一个心中的标志，我也甲引导转去，即个时间就拢恬静落来。即个时阵，我希望会当听到阿千讲寡啥，敢是多谢，还是失礼，或者是你敢有伫反？准讲我无明白，我到底是啥物所在做毋对啊？我希望阿千会当讲寡啥，坦白讲，连我家己嘛毋知影答案。阿千煞敢若微微啊笑。真较早捌含青山小姐讲过九丁粿嘛，客家人嘛有烧上的点心，叫做九层板，同款拢是用在来米的米浆去磨。然后九层板是用白糖、黄糖来调色，一层一层烧塔，就用这做早顿的点心，你感觉安怎？迄个笑面还阁有2颗古水的酒窟仔，也毋过毋是小鬼仔面，因为我就讲迄个啥，糯球，那是台语的糯，不，日语的糯球啊，迄个。
迄个啥，刚我看到，有像什么所在，伊去分享一个脑球，结果我才发觉到迄个脑球是有分做查某的安尼。啊，当然，我等咧确认啦，你 Google 找会到啦吼。就讲有青山前二子有感觉，迄个无共的表情安尼，毋是迄个小几啊壳，我是甲伊互你个小几啊壳啦，可能真正咧看做文字的时，应该使有搁较大码的讲法，而且是分别的讲法，毋知温柔表时到翻出来是写做啥物款。我想要讲寡啥，但是腹肚咕噜咕噜的声音比若后搁较快出声。迄了后，困头就食两块手无大细的高砧板，腹肚得叫的声音总算讲有减悬。第三题的高砧板，我用喙齿一层一层甲夹开，慢慢仔剥，哪食哪算，较像影是高砧。同一个时间，阿千煮掺水的牛奶，趁伫滚的浪芳，将切片哦，要怎讲？切到一块一块，因为就是甲迄个熟棒，可能就敢若现煮是迄种细细角角的熟棒嘛吼。就趁咧滚的浪芳，甲切片的熟棒抹木打砂糖，佮固瓜果酱，就醃厚厚的汉姆，快速做出真侪口味无相像的鲜豆意。牛奶滚啊，阿千就甲火金花、落瓜糖含茶米、鲜豆一上倒，含小好好的奶茶，我含阿千相对坐伫咧食饭岛的两名，喙里哪里步三到一起，我果酱的三到一起，汉姆三到一起，好食甲袂动的，好食甲袂够的，美味的不可思议，不可思议，好食甲无材料讲，是一种方式。超自然的不可思议，想拢无，无才要用想拢无，怪怪。好食甲天书谈出柜，身想就想袂出，互人想拢无，身想就想袂到。所以可能直接读不可思议是一种方式。好食甲袂讲定，还是好食甲想袂到，好食甲无法度料想，不可思议，真奇，不思议。伊日语内底嘛有一个不思议哦，是毋？不思议，伊就直接写不思议这三个字啊，不可思议，不可思议，不可思议，是第七条，不可思议。好食甲不可思议啊！真歹想象，前一天背书那里捕捉的俗胖，竟然和现主时所吃的是同一种。现主时三到一起，芳心柔软，佮有麦仔芳、麦仔味，而且有粉浆的甜蜜，含鸭料做伙煲，实在是互人心情独特。奶茶还袂到会当入喙的温度，我就已经甲盘顶的三到一起扫了了。阿千无食，敢若啉寡奶茶。你的胃口感觉遐尼好呢？是嘛？这个是嘛？当初迄个口气，当然可能时到，因咧搬电视剧的时阵，就是看迄个演员要安怎去掌握这个开口啊。伊的开口感觉遐尼好，对啊，就是安怎毋知。伫咧食饭倒前，真轻松态度咧甲我看。阿千
甲酒窟仔即甲规个即个脸颊边堆积着酒，堆积着窝洞，伊一笑起来，有酒窟仔人一笑起来，迄个酒窟仔走出来啊，所以是到因咧竞选演员的时阵，迄个阿千应该绝对要有即个啥，即个特点吼，一笑的时阵酒窟仔走出来。袂输阮毋捌去冲突，嘛袂输毋捌，嘛袂输伫即半个日完全无消无息，真正是啊！如果是即个不愧是，我不愧是，我真正就歹烦的个。真正是足够甲时间加倒转的阿千啦！啊，若我青山陈贺子咧。要共款甲时间倒转去1000遍，或者是要问到有一支病通去啊，100练桶，100练桶。坦白讲，我犹原毋知答。能茶总算讲温度会当啉啊，就慢慢啊啉半杯。阿千是过年暝迄天暗时68度啊，是阿千唯一输我一届哦。是阿千唯一输我一届。过年暝迄天暗时68度啊，是阿千唯一输我一届。是啊，其实是会使赢吧？嘿啊，啊那呢？为啥又迄天要输我？是啊，为啥样咧？阿千甲茶杯啊放咧，伊是轻松的笑面。青山小姐啊，你感觉是为怎样咧？是因为阿千想要相信我。但是去过人，或者是去代理的时阵，我做一寡互阿千失去信任的代志，敢毋是咧？随便讲，我完全毋知影到底发生啥物代志。想来，互青山小姐真困扰咯，实在是真抱歉。阿千讲煞，再一次甲杯仔摕咧到喙唇边，敢若袂输无想要继续说明的意思呢？并毋是无意愿，是当地咧思考要安怎甲你说明。是安尼啊，就是安尼。阿千就对我微微啊笑，所以我也笑转去互伊。砖头啊会当正向，砖头会当正向射时针，但是煞无度阻挡时间往前行。对，时针会使摕来教，因为时间无度伫教。哇，搁2个日就要转去九州啊！即句话我长期尾还是忍牢无讲出嘴。时间咧飞，就劝你加啉一寡酒，但是时间啊无爱小停骹步一下咧。伊即搭遮是咧讲迄个啥？因头前讲着一首诗啊咧。头前讲着迄首诗是咧讲迄个啥？什么？迄个什么？咧模仿一首诗的作品就对了，所以苦中倒李贺，回光劝你一杯酒，我不识青天歌，黄帝晓。唯见月寒日暖，来煎人寿。实行一回，一挂一散，神棍何在？太一安有。天当有若无，下地寒得凉。五种占良足，步人肉，数字雕不得回，也不得回，也不得好。主人怒者不喜，笑者不讨。何为黄金吞白玉？谁是人公主？分量骑壁炉。老铁无人多地骨，应尽指肝会包鱼。毋知这个我袂念的，这我念到这我就想讲迄个啥，上上的护理员伫咧处理迄个啥恶魔哟，护理员。
所以毋知呢，我看时间上敢若差不多来看，我可能敢若会使读到这啊，后壁但敢若这段不哩啊长，无法度，这段过来可能一摆再来读啊吧。好，因为时间的